遥望，我是夏木。虽然不知道你能不能听到，但还是有好多话想要对你说。你知道吗？开始我什么都不怕，只怕失去你。后来，我开始害怕自己，害怕自以为的守护才是对你最深的伤害。最后我才终于明白，也许你是我的天堂，而我是你的地狱。我想，我应该离开你，独自走向地狱。爱是一念天堂，一念地狱。夏木啊，有你的地方才是天堂。